接着这个卦呢，就稍微复杂一点了，叫卜卦。我们一起看到卜卦第十八卦。这个卜呢，在古时本来不是一个虫哦，上面三个虫啊，底下一个皿啊，器皿的皿啊。我们这简体字只有一个虫，有时候会以为只有一只虫，没关系啊。你做卜的一定是三条虫在一个碗里面，他们互相残杀，最后看谁赢。你看过金庸小说你就知道，哎呀，那些毒啊在里面杀，杀到最后看谁最毒。所以这卜呢，就代表说一个地方啊，好长期啊它不够流通。所以你看这个像山峰谷，山底下的风为什么造成谷呢？你要了解啊，风代表空气，山下的空气，山是停止，空气在山下不能行动，累积久了之后呢，就出问题了，叫做瘴疠之气啊，有毒的。并且呢，山峰的风，它除了空气之外呢，它还是流动的空气，它一吹起来呢，就把这个谷散开来了，等于是把毒气啊，一方面累积，一方面又散开。所以我们在学易经最好的收获是什么？我们开始联想力很强。就你知道说这个风代表空气，空气是静止的，但是风也代表动态的嘛，它有一种能力把空气吹散，吹散之后呢，代表这个机壁就要调整了，要更改了。所以你看到机壁不要怕，哎呀，这个地方机壁重生，有很多弊端，但是既然知道弊端就要改了嘛。所以古在这个地方呢，就跟改革有关。我们想念它的卦词：古元亨，立设大川，先甲三日，后甲三日。这里第一个看到立设大川，我们说过在易经里面只有七个卦立设大川，这个这样的卦呢，不是有一个乾卦在里面，就是有一个巽卦在里面，它才有办法立设大川。因为立设大川的话，适宜渡过大河啊，一定要很有力量。乾卦是刚健不移，巽卦呢是有风配合，所以它可以立设大川。那比较麻烦的是什么呢？后面三个，后面这个词，什么叫先甲三日后甲三日呢？我们翻译的时候直接翻成开始之前三天，开始之后三天。因为甲代表什么？我们说天干地支啊，天干地支里面讲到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那么这是用天干来记日啊，天干，那甲是开头啊，所以先甲三日就是在甲前面的三天，后甲三日是在甲之后的三天，等于任何改革都不要着急。记得一个原则，任何改革都要采取适当的手段，但一定要渐渐的去改。你如果一立刻去改叫做革命，只要有革命就会造成后遗症，因为手段太激烈了。那改革的话就不一样，你要配合它整个时势的发展，先准备改了之后还需要调试。那么这里提到先甲三日后甲三日还有什么意思呢？各位看一下，甲乙丙丁，甲后面的三日是哪一个？是丁。再看甲前面三日是什么？啊，甲乙丙丁第三个，那你甲往前推三个是什么？是辛啊。丁的话叫做丁零啊，所以有人说先甲三日就是后甲三日，就告诉你啊，你要这个好好的去盯住啊，就甲乙丙丁的丁啊，然后丁零。然后如果是辛的话呢，就是很辛苦啊，要慢慢这个去改革，也有人从这样来解释。所以这说明这易经的书啊，被这古人念到简直是这个想象力发挥到极致了。他就从先后，但是事实上需要那么复杂吗？你注意看彖传就知道没那么复杂。彖传是解释卦辞最早的资料，代表儒家的手笔。所以有时候你说我要怎么样讲才对呢？你想太多其实也不见得代表它一定对的。有时候你因为想象本来就很有空间嘛啊。好，我们先看一下它的序卦怎么说。他说：“以喜随人者，必有事，故受之以古。”啊，愉悦而随从人，别人一定会有事故。大家都很开心啊，就照着这种顺利的方式来做。
就会形成某些弊端。任何一个团体都一样，任何单位都一样，啊，他只要是大家过得很开心，久而久之许多事情不太好，大家都不看了，就不要看不好的事，反正大家已经成为朋友了，不要计较，他就会累积一些问题。好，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串传就会比较清楚，什么叫假啊？这个词怎么用？我们一起念：串曰，古刚上而柔下，训而止；古元亨，而天下治也。立设大川，王有事也。先假三日，后假三日，冬则有始，天行也。所以他这边讲的很简单，就用四个字来讲：冬则有始。就好像我们刚刚前面说了，开始之前三天要让它顺利结束嘛，接着呢开始之后三天重新开始了，前面最辛苦，所以每一个这个朝代呢结束的时候呢跟开始的时候都是最辛苦的时候。像你说这个汉朝开始要把秦朝的弊端要收拾一阵子啊，然后开始的时候呢必须怎么样呢，无为而治啊，用黄老之术啊，因为你不能够立刻采取行动，那时候你要整顿。那么冬则有始四个字呢也出现于庄子，庄子里面很喜欢谈冬则有始，就是终结之后又有新的开始。比如说你家道啊，一个家怎么发展，你做父亲的再怎么能干呢、啊、你建立家业你希望什么，结束之后有儿子可以继承嘛，对不对？要不然你儿子如果不能继承的话，你辛苦一辈子到最后还是很遗憾的。所以终则有始四个字啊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因为天道也是一样，一年过去了新一年来了啊，人的社会怎么样做到终则有始。他这边说刚强者上去要柔顺者下来，这是指什么呢？刚强者上去应该是上九，因为上去了嘛。然后训而止，和顺而有所阻止，底下是一个这个训卦代表和顺，上面是艮卦代表停止。古卦最为通达，是要使天下都治理好，是宜渡过大河，是要前往积极办事啊。所以后面就是一样的意思。什么叫天行也呢？天道运行的法则就是冬则有始。好，我们看它的大象。象曰，山下有风，古君子以正名喻德，振作的振出现了。山下有风吹拂，君子有所领悟，要振作百姓，培育道德啊。振作百姓呢，风一吹过来让你振作。育这个字啊代表山，山可以养育几乎是万物了。孔子也说，仁者欣赏的是山啊，智者欣赏的是水啊。为什么？因为山里面有矿物有植物有动物嘛，通通包容。那智者的话呢，像水一样随时随地而改变，这是智慧。儒家一向强调仁德跟智慧要配合。从这个古里面可以看到啊，古人强调你要改革就要跟道德有关，人的社会的问题啊都来自于道德出的差错啊。所以道德上的一个问题在什么地方呢？在于说一个人难免犯错，因为人有弱点，谁不犯错呢？但是你错了之后要不要改，这是问题。错了之后要不要改还是第二步，第一步是你错了之后你会原谅自己吗？很多人错了之后就觉得说我已经犯错了，已经没希望了，再改一样的。如果别人知道的话，别人就会说你还不是一样，对不对？你这是小错别人大错。所以这是一个相关的背景。所以西方人也提过一句话，他说最大的过错就是不肯原谅自己的过错。一个人犯了错，他如果原谅自己他可以重新开始，他如果不原谅自己的话，他一辈子就在那个错里面后悔，一生就浪费了。所以说人生有时候很多问题啊非常的这个不容易说清楚。你说一个人犯错后悔一辈子也代表他负责任呢、啊、但你谁要你负这种责任呢？一辈子后悔，我们希望是你从头去做好事啊，用你的后面的功劳来补你前面的过错，这才对嘛。否则一个大好的生命就因为犯一个错终身就消极啊，就这个放弃了奋斗的意志，这太可惜了啊。好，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内容如何。第一个初六，初六
干父之古，有子考无咎，立终极。相曰：干父之古，亦成考也。这边说，就是父亲留下的积弊才是好儿子。有子啊，为什么翻译成好儿子呢？因为如果没有好儿子的话，有子等于无子。所以古人写字，写字用这种字的时候很精准的、啊。他说，像我们念过牵挂，还记得吗？牵到最后挂词说什么？君子有终。那谁没有终呢？君子有结束，那小人没有结束吗？但是小人那不叫终啊。君子有终，当然是指君子有好的结果，君子有善终嘛。那小人就不能说有终。所以中文里面写这些字本身都有评价的含义。你做人，那你就要设法走上人之道。哎，那人之道本身有没有正面的含义呢？当然有嘛。如果人之道是中性的话，代表吃饱喝足睡觉，然后慢慢长大，那小孩子也是人之道啊，他也走在这个路上嘛。所以儒家不会说一个小孩子慢慢长大他走在人之道上，不会这样讲，他不是客观的描述哦。所以一般讲到一个词的时候，本身就有道德评价的含义。所以这边说有子就是有好儿子，他可以继承家业。说到这个好儿子呢，他对于父亲的积弊啊，一定要改革。孔子里面说过一句话，在《论语》里面，他说：“三年无改于父之道，可谓孝矣。”哎，这句话很多人质疑啊，说父亲过世以后，做儿子的三年不要改变父亲之道。那请问，很多人就质疑了。他说，如果父亲所做的事不好，为什么要等三年再改呢？如果父亲所做的事很好，三年之后为什么要改呢？这个都是很好的问题啊。这时候你就要了解一点，父之道呢，是你这个父亲做人处事的方式，它不见得代表正道啊。每一个父亲都有父之道嘛。所以这个时候讲说，你做儿子孝顺的话，就要了解三年之内不要改变父亲做人处事的作风。什么作风呢？他当然也是指好的作风，他不可能说我父亲杀人放火，我继续杀人放火三年，那是谁会这样讲呢？所以你要知道，道一般有一种比较正面的含义，另一方面有一种也可以做一种作风的描述。比如说，我的父亲每年都要捐款给孤儿院，他的作风。那么他过世以后呢，我继续捐款给孤儿院三年，让他们知道说我父亲以前捐款给你们，我继续捐三年。三年之后呢，我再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我捐款给老人院，看到没有？因为我已经三年了，替我父亲继续做了三年，由我捐款给老人院，这是我的作风。因为我觉得老人比孤儿更需要帮助，这是每一个人不一样的选择嘛。你不能说，哎，你的祖先有一个作风，你一辈子永远下去，这个说不通的。那你个人生命价值何在？但是所谓的孝顺，就是我能够照这个方式来做。所以我最近在央视讲孟子啊，讲到孝顺的时候呢，孟子里面特别提一段很有意思。他说曾参就是曾子，他孝顺他的爸爸曾皙，也就是曾点啊。古人是麻烦，每个人都有好几个名字，你都要讲清楚谁是谁，要不然以为他是别人呢。好，曾参孝顺他爸爸，孟子怎么说呢？孟子真的了不起，你看孟子你就知道说这个人眼光啊怎么样精准。孟子说，曾参孝顺爸爸，每一顿饭都有酒肉，吃完了要撤出食物的时候呢，一定请示父亲剩下的酒菜给谁。爸爸问还有剩下多的吗？一定说有，让父亲比较担心。为什么要问这句话呢？爸爸年老眼睛都快瞎了，每天就是儿子孝顺他吃饭喝酒。但是爸爸是一个人哦，只要是人都想做好事，所以问说剩下的韭菜给谁，爸爸就说，哦，今天给隔壁张家吧，张家太穷了，看到没有？哎，明天呢，那就给另外一边李家吧。所以爸爸虽然是在家里面养老，年纪很大，不能行动，照样想做好事。所以真正的孝顺叫做奉养父母的心意，叫做养志，志向的志。志这个字啊，不要把它想得太严肃，志代表心意。真正的孝顺是奉养父母的心意，让父母可以行善。因为儒家主张人性向善，这是孟子，你看很多地方都表现出来人性向善。所以我的父亲年纪很大了，他吃完饭之后还想到穷人呢，所以做子女就要满足他的心愿，
让他可以帮助穷人，父亲就会很开心啊。为什么？我这么老了，我吃完饭之后，儿子还把我剩下的饭菜送给那个更穷的人了。哎，我觉得我心意很畅快，因为人性向善，我行了善之后，觉得我的人性啊有开展的机会，这多好。好，但是第二段就不一样了。曾参老的时候，他的儿子不一样，叫曾元，就是元亨利这个元。曾元怎么孝顺曾参呢？每一顿饭必有酒肉，撤出食物的时候呢，不再请示剩下的给谁。曾参问还有剩下的酒肉吗？就说没有了，准备把剩下的下一顿热的再给父亲吃。这样子把曾参养活着，曾参活得不太痛快啊，因为他没有机会行善了。孟子就分辨这个地方，真的分辨得非常精彩啊。就连奉养父母不是奉养口体，奉养口体就是让父母吃饱喝足，每天发呆养老，那有什么意思呢？你真的奉养父母，就要让父母每天吃饱喝足，还可以行善。这是孟子里面的分辨，儒家的思想关键在这里啊。你不懂这个人性向善的话，你无法理解孟子为什么非说这个不可。为什么人那么老了，我还想行善呢？这是自然的嘛，对不对？所以为什么有些老人家活得不痛快？因为他自己年老体衰，没办法做好事。那子女也不会想到说我替你做一些好事，哎，父母就会觉得哎，我很有能力，我继续在发展我人性的这个要求啊。所以这边讲到说有儿子是就这个来说的。好，我们先看一下为什么这边提到这个考王父呢？考就是我们讲这个主考的考啊，就是这个王父没有受人责难的。我们看一下古卦怎么来的。古卦同学们猜猜看怎么来的。你一猜也知道啊，古卦一定是地天泰嘛，泰卦变成的嘛，对不对？你看到没有？不是说一个泰卦的初九到了上面去，前面才讲过，这就构成了古卦。什么叫泰卦？上面是地，底下是天，天代表父，地代表母。因为这一爻的变化，父亲不见了，母亲也不见了。父亲不见了叫做亡父，过世了，从这边来的。要不然你初六为什么讲到考这个字呢？并且你说有儿子啊，考儿子啊，你看古卦由泰卦变来，泰卦的上六下来成为初六，这个变化使下卦乾卦消失了，乾为父亲变成亡父，上卦变成更是少男，所以说有子。这一变就变成父亲过世，上面有一个儿子，好儿子。利终极有危险，最后吉祥。为什么有危险？因为你要改革父亲的积弊啊。古代是封建社会哦，他这边讲的往往是针对那种贵族之家，所谓的受到封建的诸侯这些人来讲的。那么后面就象传说了，他说救治父亲留下的积弊，用意是要继承亡父的愿望啊，继承父亲的愿望。所以这第一个没有问题，有危险但最后吉祥。接着看九二，一起念。九二，干母之骨不可争，象曰干母之骨得中道也。救治母亲留下的积弊不可正固。母亲会有什么积弊呢？在这个古卦里面大部分都谈有五个卦，初二三四五全部谈到要救治积弊，但是都是父亲的为主。因为古代社会是男性中心嘛，对不对？父亲主持家务他犯的错可能多，父亲主持国政他犯的错可能多。那母亲呢？母亲负责家里面的事情，就是内宫之事这些。那母亲也可能犯错啊，你看很多朝代都是后宫出了问题。那这个时候你怎么办呢？你要救治母亲留下的疾病不可正固，代表什么？不能太凶啊，因为母亲的错一定比较小一点啊。如果说母亲的错很大，那恐怕父亲也有相关的一种这个责任啊。那么就是母亲留下的积弊是要符合居中之道。为什么提到这个积弊？我们再看一下解读。因为这个卦从泰卦变来，提到亡父亡母啊都比较直接。九二的正印在六五，六五本来是泰卦上坤的主爻，泰卦变古卦之后呢，上卦坤消失，坤为母亲变成亡母，对柔顺的六五不可正固，以及不宜过于刚强，以免伤害亲情。在古代，父之骨往往是政治及社会上的大问题，母之骨则局限于家人亲族，所以手段不可过刚。啊，这是
就给后代很多这个启发了。好，再看九三怎么说。九三，干父之骨，小有悔，无大咎。相曰：干父之骨，终无咎也。九三说，就是父亲留下的疾病，有小的懊恼，没有大的灾难。九三为什么有小的懊恼呢？因为九三太强势了，杨尧在刚位，他的手段一定比他激烈，手段激烈的话呢，一定会有些懊恼啊。譬如说孔子在《论语》里面提到说，啊，说有一个贵族，他三年之久呢，没有改变父亲用人跟他的政策，哎，这样可以称为孝顺了。就是说，父亲用人叫老臣，啊，那我现在接位置了，应该是新人上阵了，一朝天子一朝臣嘛。但是我父亲用的老臣啊，我三年不动，父亲的政策呢，三年不动。那我要动的话，我三年之后再用我的新这个提拔的人才嘛，所以这边九三就太急了，马上就变动，造成一些这个懊恼啊。好，再看六四，一起念。六四，欲父之骨，往见令。相曰：欲父之骨，往未得也。欲就是宽容，宽容对待父亲留下的疾病，前往会陷入困境。前往这个字啊，我们也要说明一下，什么叫前往呢？你可以把前往当作照这种方式一直做下去，一直宽容。你如果宽容对待父亲的疾病，你就不会改革，不会改革，最后走不通，陷入困境，这个意思。为什么这边一再提到说你不小心就会陷入困境呢？因为上面是一个什么卦？上面是一个山，叫艮卦，要停止，啊，不能够再坏下去了，要停止下来。比如你做的事手段也不能太激烈。那六四的话本身是阴爻在柔位嘛，六四本身没什么力量，他就宽容对待，宽容对待的话呢，你前往不会有收获。好，再看六，六五就比较好了。六五，干父之骨，用欲。相曰：干父用欲，臣以德也。臣以德也四个字下得真好。臣以德也什么意思呢？就是以德继承。我们念古文呢、啊，要习惯像臣以德这样的字啊，就是以德承之，就是我用道德来继承父业，这是最好的方法。平常我们说这个继承父业是生意越做越大吗？哎，不见得。你这个用道德继承父业的话，才是正途，可大可久。他这边还是一样，就是父亲留下的疾病受到称誉啊。六为什么受到称誉？阴爻在刚位，刚柔相济。配合的恰到好处，由中到正，六五没问题，比他跟九二正印，所以六五来说的话，他做的事情，哎，是很适当，可以受到称赞。而这边称赞的话呢，是因为他可以用德行来表现出来。最后看到主爻在上九，我们请念：上九，不是王侯高尚其事。相曰：不是王侯，自可折也。你看，机币改到最后呢，怎么样呢？重新开始，重新开始是到上九，它的位置比较特别。我们看一下，不是王侯很有意思啊。上九从太卦下乾的初九上来，乾为君主，又高居户政之上。九三、六四、六五叫做户政，政代表诸侯。上九本来是初九，在乾卦是初九，初九是乾，乾代表国君。我现在到国君之上，又在户政之上。国君称为王，户政称为侯，叫做不是王侯，我不用侍候王侯，却以高尚来要求自己的作为。这时候我只有自己，因为我在最高的位置啊。所以古卦到最后的结束的时候呢，反而是它的主爻出现，就是我古是要让你发现疾病，设法加以救治，救治的结果呢是要让你高尚其事。人活在世界上，就是要做到高尚其事。你自己设法言行表现高尚，这是你可以做到的，你不用侍候别人。因为这个位置啊，在改革开放之后啊，越来越走向这个人权啊、自由民主的观念的话呢，到最后一个老百姓就是要靠自己啊，你不能靠别人让你提升了、啊、你要自己说，我现在可以开始政治是为人民服务的，所以我是人民啊，人民比较大，那我就好好的高尚其事。孔子在《论语》说过一句话，他说：“隐居以求其志，行义以达其道，无闻其语仪，未见其人也。”
孔子没见过这样的人呐、啊，就是他一方面隐居的时候呢，他是怎么样的磨练他的自节，一有机会出来从政的话呢，就设法贯彻他的理想。所以人平常在穷困的时候，不但不要抱怨，反而要珍惜机会。你平常穷困的时候说，哎呀，最近没什么事，很无聊，你时间浪费了，哪一天你上来的时候来不及了。我自己虽然算是用功的人呢，但是经常上课都觉得说，哎呀，书念得太少，来不及准备，看到没有？所以你平常没事的时候多念书，你不要以为那是没事哦，那是浪费时间哦。你平常念的所有的东西都会有用，只是看什么时候而已。你不能说还没用到就觉得它好像是没什么意思，用到就来不及了。所以古人有一句话，书到用时方恨少，确实如此啊。所以你说这个孔子这个话，孔子说我只听过这种话，没见过这种人，说明确实困难，困难所以值得我们尝试。好，我们这一节就先上到这里，休息一下。